大家好，我是赖小明。等一下，我们要来做一道炒鸡，泰国特色炒鸡。Jangan main, nyeti, sekolah deh. 这个菜做到一半，刚好有人要来买鸡。Ini几kilo啊？哦，都，那唔甜呢，唔甜噶。吃完了。无骨鸡烤鸡，不是无骨鸡香茅鸡。今天做的就成功了。为什么说我会成功呢？因为不是我做的。不错。有煮多种嘢啊，咪啦，有可能。香茅鸡，自家种的菜，这是今天的晚餐，开始吃啊！在别人面前这样咳。啊？我要咳，不要在别人面前这样咳。没办法，每次喝，不知道每次喝什么东西都呛了。好咸啊！这妈妈怎么？因为刚刚做到一半，那个什么，有人来买鸡，然后去抓鸡，我去帮忙抓。那个菜汤的。是吧？对啊，就是刚好说到那个汤的时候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那么咸。你有去拍抓鸡的？你知道吗？但是没拍我做的过程，因为我也帮忙做啊，我就放在旁边。叫他帮忙抓，要抓不抓的。他走路都不稳，那是要爬上去的。那个你有看到吗？什么？因为他们说现在都不吃猪肉，要吃鸡肉。怕好猪瘟了。
乌骨鸡的运动量很足，所以吃起来很有弹性。然后这个菜，后面菜也来了。盐巴也放太多了。对啊。哦，咸。有点太咸。嗯。有点咸。没办法，刚刚临时去抓鸡，刚好在放盐的时候，一不小心撒太多。还好多了。抓很久吗？ 5分钟吧。